大家好啦，那现在呢是晚上差不多要11点了。那其实呢，我差不多十点吧，但不到十点我就躺在床上准备要睡了的。那但是呢，我一直睡不下去，因为我刚刚在学我下学期的课嘛，这飞行器结构力学学得太爽了，实在睡不下去，你知道吗？我闭上眼睛的脑里面这边想，接下来这些内力啊，这些应力要怎么算，就一直不想停下来，哇，一直在想，然后我就把这本书抱了在床上面，一边看，结果越看越兴奋，然后就好吧。那就决定了，干脆就直接学吧，学到我困了才睡吧。那不知道各位也会不会有这种学习学到特别的兴奋，不想要休息的感觉呢？想直接不想睡觉，就是这样学的感觉呢？有某一些科目啊，你们特别感兴趣，如果有的话呢，弹幕扣个一让我知道；如果目前还没有遇到的话，也扣个二让我知道。希望你们未来也会遇到吧。那到底学到几点，我也不知道了。所以我刚刚就去快速去洗了个澡，让自己更精神，然后泡了杯咖啡，还有一杯可乐。那就在我那么美好的雷手学习桌面这边，就继续开始学习奋斗啦。那我想着，好像也好久没有开直播和各位一起熬夜了，所以我今天就开下直播和各位一起熬夜啦。那所以就和各位分享一个我短短的一个小小的生活啦，我小小的一个熬夜学到疯狂的一个晚上啦。那各位可以注意我电脑桌面的右下头的那个时间轴，我们就一起学疯它吧。OK， 那现在呢是差不多凌晨1点了，那也直播了差不多2个小时。那你看也写了好多东西，推倒这些什么两弯曲的这些强行式啊、弱行式、偏微分这些微分方程啊这些东西。那因为我现在我 iPad 只剩下8%的电量了，所以我现在让它充电。如果一边充一边记笔记的话，会很热了，所以我现在刚好现在肚子有点饿了，我先去弄个宵夜拿上来吃，也顺便让我的 iPad 充电，然后再继续奋斗了。还没有任何困意的，学得太爽了，这些东西真的学得太爽了，还没有任何想睡的感觉，所以先去休息一下。OK， 大家，这个是我下午时候吃剩的这个通心粉，很好吃的，那没吃完，刚刚微波炉弄热来吃，然后还泡了杯麦乐。所以现在就打算边吃这个，然后边和各位粉丝聊天了。现在 YouTube 这边有300多个粉丝呢，然后 B 站那边也有好多，就边吃边聊天，然后再继续奋斗啊。很可惜，现在才差不多3点吧。我刚刚也关了我的直播了，很可惜。我原本是打算按刚刚原本的经历，应该是会学到4、5点的，结果很可惜，
我遇到了一些我看不懂的东西，不是看不懂，不知道是我困还是什么，脑回路转不到，就觉得很恶心哦，看不下去哦，看这些东西。因为我们的航天材料啊，经常会有很多各种不同复合材料或者复合面的，所以会有很多种不同而已，或者哪怕杨氏模样差距非常大的截面形成在一起，所以我们要计算各种不同的杨氏模样各种不同复合材料的各种弯曲中心的时候，你看这些式子，这表都还 OK 没问题。但推推推推，我们要推什么？这些什么模量加圈面、模量加圈中心、什么模量加圈关心区，这边我还可以推，这边开始推推推的时候，我整个人开始迷了。然后推推推，我靠，有什么转关心区啊？推推推推推到过后，那什么弯曲正应力是展成这样的，我整个人就开始有点迷茫了，也不懂我是有一点点困难什么。哎呦，原本明明很兴奋。很有热忱要去学的感觉，结果看到这个东西我就感觉很恶心，就有点看不下去了。我差不多看到这边的时候吧，就开始有点乱看了，不，公式也没怎么认真的仔细推导，直接圈，看不下去了，直接看到这边了。然后我过后就尝试重新开始来看第二遍，结果还是一样，没有看出个所以然，这是。气死我了，然后整个心态就炸了，就不想看下去了，然后就觉得很困，想去睡了。哎，算了吧，那今天熬夜就只熬到3点多而已，只能够期望说，我一觉起来精神之后能够看得明白它吧，只能指望这样了，只能希望现在是因为我困才看不明白。好了，那今天这一期短短的视频就是分享我一个小小的熬夜的日常啦。因为可能你们有点好奇，因为我在家自学啊，我的生活是过得怎么样，那这期视频又分享给各位看看一下啦。那所以还是这一句话啦，20岁到30岁这一段10年呢，我们真的得不停的努力奋斗，才可以换取一个美好的未来。喜欢这期视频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感谢各位支持，我们下期见。拜拜。